哦，是很想呼吁大家说，为什么要瘦身？你就来增胖怎么样？为什么要给所有的女艺人压力？不用，所有的女艺人不要有压力。我们入围就已经很开心了，可以上台得奖是多么荣耀的事情。不要激动。中性林金钟主持91公斤巨减肥怒吼，为什么要给女艺人压力？因为是1988年8月8号嘛，那这样只有4个8，是，所以呢，我的造型师就顺便又准备另外一个8来准备58的部分。是的，演员的长辈替我们说明，金钟58即将来临，这一次一皇二后将担任典礼主持人，才记者会就这么盛气凌人，想必典礼的战袍势必会很厉害吧？我绝对不会让大家失望的，我会督促我的造型师尽心尽力的准备。长辈帮长，没有，长辈也会带些朋友来啊，对。没有想到自己要穿什么，真的，因为已经有一个祖先，那我不知道请什么天神像。讲今年都不会较量服装的，因为各有各的特色。我们怎么会？我有在跟刘品言较量的啊。再拉开一点。刘品言穿那种就低到了啊，被胸部太大低到了啊，低到了。这现在也敢说哦？跟你的分数一样吗？跟我的分数是吧？只不过没有啊，好久啊！不要这样问，没事啦，没事啦，91还好啦，因为我们之前有到95，我现在还瘦了。哦，有怀孕吗？没有啦，没有啦。去年那个珍宝仪。既然够不到，那就算了。就像减肥看不出来，就算。对啊，对，我们就是当我们的平台。天花板已经有了嘛，没关系啊，我也可以当大平台就好了。对对对，大平台，给大家满满的大平台。在这舞台上，会给你们带来各位满满的大平台。因为那个整个情绪到一个很亢奋，对，没有办法控制，没感觉。我觉得还是要把时间留给。能够得拿到那个奖，无法用言语，还是很多没有讲出来，让主题清楚明显，对，然后让气氛很温暖，嗯，对不对？然后大家很开心，对，那其他时间都留给他们，给大家满满的大方。